我是手作摄影的 Rosa。今天呢，要来介绍一个好用又有趣的工具给大家哦，就是这个莉莉安摇杆编织器。那它呢，主要是可以来做一些像这种编织的绳子。那呢，它就是利用一个就是转动的一个原理，然后它会自己把那个线呢勾进去这个里面，然后它就会从这里出来一条这样子的绳子哦，非常非常的有趣哦。那现在呢，就是来教大家怎么样来使用这个工具哦。那这包装打开之后呢，它就会有一个这个摇杆编织器，然后还有一个垂重的这应该叫什么坠子吗？垂重的东西。然后呢，还有它附一支钩针哦，就是让你在操作的时候需要勾线使用的哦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是现在教大家怎么样来操作这个小工具哦。那第一呢，我们先准备一个毛线，然后呢，仔细看一下它左边这里有一个扣环，我们需要先把这个线从这里穿进去。穿进去之后呢，再从中间呢把线放下去。然后线会从中间这里出来哦。那线出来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夹进去这个垂重的东西里面。你看这里有一个按钮，把它按下去呢，会有洞。那我们的线呢，就从这个洞这边穿下去，这样。然后你只要把这个洞放掉，它就会夹住了。那后面呢，通常我们就会在这里啊，再打一个结哦，打一个简单的结就好了。这样。那我们上面呢就可以开始操作咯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开始之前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里有一个凹槽，所以你的线呢必须要卡在这个凹槽里面。那你在一使用的时候呢，稍微这样子把它握住，这样子线才不会乱跑。那有一个诀窍呢，就是你在编织的时候啊，要记得这个线呢不能拉得太紧哦，你必须让它有一些空间，这样子它转的时候才不会卡住哦，不然它转的时候会有一个很奇怪的声音。我们先拉一些出来，然后就开始转哦。那转的时候呢，它的第2针跟第4针呢，在起针的时候是需要跳过的哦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呢，我们就先转第1针，要确定这个线呢有卡进去洞里面。这样就卡进去了。那到第2针的时候呢，我们必须把这个线呢先把它挑出来。这样，然后再转第3针。那到第4针的时候呢，一样把它挑出来啊。所以呢，你的起针呢，它会是一个直线哦。那第1圈转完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开始放心的转，就可以看一下。那我刚刚不是有说，就是这个线要稍微放松一点嘛？如果你像我现在拉得很紧啊，它没有办法过去的话，它就会出现一个很奇怪卡住的声音，这可能会把它用坏哦。所以我们后面的线呢，要记得这个手呢只是一个辅助的作用哦，把它固定而已。后面的线呢是需要把它放松一点的哦。那如果你放松的话，它就会是很正常的在转动，就会是这样的很轻松的转动，不会有卡住，也不会有奇怪的声音。那建议大家一开始呢，这个垂重的东西啊，我们先稍微悬空哦，悬空到一个程度之后呢，通常我们就会放在桌边，然后让这个垂重的东西挂在桌子下面，它就会有一个往下拉的作用。那就是一开始的前面这一段呢，还没有出来之前呢，我是建议大家可以先悬空稍微转一下。然后在转的时候也可以注意看啊，它是不是这里呢都有正常的往下跑哦。有时候它如果卡住啊，它可能就会从这边开始累积，然后一直到这里，然后你就觉得怎么线都没有出来，然后这里就越积越多，那是错误的哦，那是我个人惨痛的经验哦。所以就是要注意起针很重要，如果你起针啊有转好的话，其实后面啊应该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转到差不多，你看它这里已经出来，已经成型了，头看起来也没有什么问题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才会把它放在桌上，然后让这个垂重的东西往下拉，然后再继续转。
那你看呢，它就会慢慢的从这里出来哦。那当你呢卷到一定你需要的长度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剪掉，然后拿出来了。那要怎么样来操作呢？现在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哦。那首先呢，你必须要把这个我们勾下去的最后这一针呢往回卷。有没有看到它的这个圈圈哦就会被拉出来哦？这个垂重我们必须先放在桌上，让它不要再继续往下拉。这里呢就会有一个圈圈出来咯，然后再继续往回卷，就是跟刚刚不同的方向。第二个圈圈就出来咯，再往回卷，就会看到第三个圈圈在这里，然后再往回卷，就会整个出来了。有没有4个圈圈都已经脱离那个钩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稍微拉一下，就会在这里呢把它剪断。然后我们从后面呢把它拉出来，出来之后呢，这里会有4个圈圈哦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就是可以先利用这个钩针呢，然后把这个洞从这里穿过去，最后这一条的洞穿过去，然后就每个洞都经过，它是不是就成为一排了？那成为一排之后呢，我们再把这一个针这样绕一圈，做一个短针的收针的动作，然后把它穿过来，然后再绕一圈，这样子拉住，这样就完成咯。那我们作品就完成啦，它就是像这样子的一条圆筒形的线哦。那除了这个毛线之外呢，你也可以用其他的材质，譬如说像这个棉线或者是这种绣线来制作。那在这个选择上面呢，就是依照你自己的喜好。那这种毛线呢，其实它这个啊，就是有一个固定的，它有一个极限的粗度，所以你不能选择太粗的线来制作，否则会卡住，它就会卡在中间这里下不去哦。我自己个人测试过后啊，发现这种毛线啊，它的粗度可能就已经有点超过它的负荷了，这大概已经是0.3到0.4的这个粗度的毛线，其实就已经有点不太过得去了，所以你可能要用到这个极限，大概是到0.3左右这种粗细的毛线哦。大家可以自己在购买毛线或线材的时候可以注意一下。那除了这种毛线之外呢，也可以用这种棉线哦。那我这个用的棉线呢，是跟这个毛线差不多粗度的，大概也是在0.3左右。那再来棉线的话呢，我这边呢另外还用了一种，就是中间去夹了一个铁丝的一个做法哦。那中间夹铁丝的做法呢，主要就是你在起针大概几针的位置，你就可以把铁丝固定在这个编织器上面，然后呢就开始卷。那铁丝呢就会跟着这个编织器一直往下走。那重点就是呢，你可能在编织，你想要装这个铁丝的时候啊，你的这个垂重器呢就不能这样子靠在桌边，因为那个线啊如果靠在桌边它会凹掉，所以你必须要整个是腾空的状态，然后让这个铁丝呢直直的从这个地方出来哦，就这样。因为你如果靠在桌边呢，它可能就会凹掉。所以如果你想要做一些就是铁丝的做法的话呢，你就必须让它是腾空的状态。那你一开始呢，铁丝的长度要先量好，因为呢，我们就是头跟尾呢，就会把铁丝把它包在里面哦。它没有办法，我有试过，就是等到你整个就是卷完之后，再把铁丝穿进去，它其实是穿不透，因为它会被旁边的这些打结的地方给卡住哦。所以如果你需要做铁丝的做法的话呢，你就必须呢把它在制作的时候呢，这个铁丝就是直接跟着这个机器这样一起下去，所以它就是这样子一条里面有铁丝可以凹折的一条线哦。那这个呢，你就可以拿来做一些，譬如说你把它做成英文字啊，可能装饰在家里啊，可以做一些钥匙圈，把它折成花啊，或者是喜欢的形状呢，可以挂在包包上当一个装饰。说完你做好之后啊，把它绕成圆圈啊，就可以做一点像杯垫、锅垫这样子的东西哦。
那在操作这个棉绳的时候呢，要注意，因为我觉得它这个粗度呢，已经算是比较它的极限的粗度。那你在开始开头的时候啊，你就要注意它有没有就是进去这个洞里面哦，有没有进去，然后有没有从这里出来。如果你转老半天，发现它怎么都没有下来啊，然后这里啊已经开始堆积线的时候，它会积在这里哦。这里如果已经开始堆积线的时候，就表示它卡住了。那如果你要怎么样去避免这个卡住呢？就是说你一开始在起针的时候，尤其是这种比较粗一点的，你在起针的时候，你就要一直看着它有没有渐渐的往下。那如果说它看起来刚开头有一点小小的卡住的话，你就是必须要把它往下拉，就是把它织好的那一段线呢，一定要拉进这个中间这个洞里面哦，你把它慢慢的往下拉就没有问题了。不然，但是我刚这个啊。像我刚刚这个开头啊，就是有一点点卡住了，它就会变得有点不太漂亮，它就是织的地方有点奇怪。但是我后来把它拉下来之后，它就没问题了。像这种带子上面的绳子，就可以自己做，然后一样就是头尾这边打结，把它松开呢，它就会像这样子，是这样子的棉绳，可以自己做自己喜欢的这种棉绳哦。像这样子的束口袋的这个抽绳哦，你都可以自己买不到喜欢的颜色的话，你就可以买这个棉绳啊，自己来卷哦。那这个呢，其实操作我觉得也很简单。那如果说在家里啊有小朋友啊，他也可以在家里自己做自己喜欢的东西哦。OK， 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个摇杆编织器的使用方法跟介绍哦。那如果有喜欢的话呢，在我们下面都会有购买链接在资讯栏里面。那如果呢你在使用上有什么问题，或者是你有什么使用心得呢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处跟我们分享哦。那如果还想要看我们开箱什么工具，然后对什么工具的使用方法有兴趣的话，一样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们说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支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。我是 Rosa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喽。